甲各界贵宾，咱移驾到咱的定前吼，咱才进行咱的今仔日的致祝福词。现场咱即马嘛邀请到咱内政部的陈部长来为咱致辞，咱掌声来欢迎咱陈部长。 台南市大市长金文官李馆长，咱议长、副议长，个各界贵宾，尤其是咱全省这个电视中心会的好朋友，阁有咱日本来兵库县、兵库市副市长，各位乡亲。 大家早安，大家好。好。今仔日非常的欢喜，倒来到家己的故乡来祭拜咱延平王地心公。我的祖先也是伫353年前追随地心公来到台湾。根据历史的考察。 353年前4月29，就是今仔日的下早6点半，咱地心公登陆伫咧鹿耳门，将即个荷兰人甲赶走，来结伫台湾来开始伊的统治。这会使讲是一个历史上非常有意义的一段历史。 咱这353年来，咱伫即个台湾会当伫遮安居乐业，咱的先民冒着台湾海峡大大的风雨，过着即个乌水沟来到咱台湾定居，实在是即个冒险加即个精神加即个毅力，会使讲是咱先民所留落来的即个重要精神，中央政府对民国35年开始，咱就每年来咧祭拜即个咱的地心公，就是要来缅怀即段的历史，即段的故事。咱台南市政府每年也是拢配合即个地心公的即个祭典来办起。 即个文化的活动，来追怀过去咱的先民的努力、的打拼的精神，同时也将咱台湾，尤其是台南地区发展的历史，来甲大家民众，互大家民众了解，这个是真正有意义的代志。今仔日咱会当来伫即个遮做伙来来追思咱即个地心公。 咱的开基圣王我看这个是非常这个值得咱这个来这个纪念的代志，所以我非常欢喜会当倒来家己的故乡。我的故乡是伫这个咱台南的营，就是这个较早台江内海的边我是住伫营内面的，阮是营前从对即个名甲看起来，就是我的祖先，就是较早地心公的前哨兵啦，伫顾海墘阮营较早叫做海墘营，伫顾海防的啦，所以我的祖先就是地心公出来，所以今仔看着讲353档，我了解讲，阮其实阮就是来台湾353档。所以非常感谢赖市长这个安排在遮祝福咱所有乡亲时代，咱的贵宾身体健康，万事如意，感谢大家。谢谢，咱掌声来感谢咱的陈部长。继续，那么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咱的台南市的市长赖市长来为咱致辞，咱掌声欢迎赖市长。多谢咱内政部陈部长。金门县李馆长
阮自日本前来，咱的副市长滨湖市副市长，台南市议会各位议员，以及咱马来西亚槟城，搁世界电视中心会，各县市的宗亲，各界贵宾，各位好朋友，大家早早，大家好。好。今仔日是咱台南市举办这个地成宫开台353年中枢的这个纪念活动。首先呢，咱感谢内政部陈部长有那是咱台南杰出的子弟，特别半假来到台南来主持这办，咱是不是掌声先甲谢谢谢今仔日参加的员工是世界性的真踊跃包括地成宫的令尊郑芝龙先生的出生地就是中国厦门今仔厦门有派这个理事长第是中心的理事长，理事长伫在伊的团队伊的团队嘛拢来另外地成宫的林董母亲出生地就是这个日本滨湖啦，嘛有代表团来咱有甲欢迎的来欢迎日本日本 shake hand 日本是站在这里来我们跟他欢迎一下那另外呢已经来了好几年了马来西亚槟城林理事长率领的，来，我们给他掌声欢迎一下。非常感谢，非常感谢，我们非常感谢这样的交流那另外呢，还有这个金门县每一年都来金门县县长每一年都来县长每一年都来哇，这个我们台南市跟金门县也因此是姐妹县姐妹县感情非常好感情非常好。那另外还有正式宗亲会世界宗亲会的理事长又来是不是？我们也给世界宗亲会来自全国的。那另外还有我们一一啦欢迎花莲县来正式宗亲会，我们给他欢迎一下花莲好山好水台南也好山好水非常欢迎。另外还有全台正式宗亲会，我们也给他欢迎一下金门再欢迎一次来，金门再欢迎一次，金门的正式宗亲会桃园县的正式宗亲会，我们给他欢迎一下来，来举手举起来，我们挥一下手，我们给你欢迎一下哇，新北市正式宗亲会，牙秀姐阮经商阮板栗咱都有来啦等一下。另外台南市本市正式宗亲会台南市的正式宗亲会对台南有非常大的贡献可以说在各个领域里面都有非常杰出的表现。那高雄市正式宗亲会来哇，我们感谢大家欢迎的基隆市哇正式宗亲会哇，真多谢真多谢。三中第是宗亲会，三中咱有咱个欢迎的另外港岛关哇，好山好水高雄关第是宗亲会甲你欢迎的，甲你欢迎的。过来台北市来够欢迎的所以今天真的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是一个来自世界各地的都来到台南然后参与这次的这个祭典那我们已经成为国家级的，它不是一个城市级的，所以这是个中枢祭典所以部长都亲自下来。那我们举办这样的中枢祭典，第一个当然我们缅怀感念延平郡王对开台的贡献那另外呢，其实我们也想要效法在他那个年代那可以说克服种种的困难克服种种困难，然后呢，在航海当时是航海的大时代学习那种冒险患难的精神。
那因为台湾啊，跟世界各地的中心，我们应该也要有这种精神啊。那经由郑成功啊、延平郡王，我们大家能够更紧密的结合在一起成为世界一家亲这样的感情，类似这样的感情。那我最后呢，我再一次代表台南市市民，热烈欢迎大家来到台南台南人常讲一句话。台语有心来加大两工这都是耍咯啦，加大两工祝大家这一趟前来旅途非常愉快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咱搁一个掌声，感谢咱热市长的地书，所以咱要邀请的是咱的姐妹市，咱金门县政府咱的市长李阿珠李市长。谢谢。头拄咱的部长甲市长拢讲台语，我是咧惊讲我这个台语唔知有腔无安尼，我这是叫做金门腔啦歹势啦，阮会通啦。咱敬爱这个陈部长罗市长咱的议会同仁咱平湖搁咱这个马来西亚厦门搁个泉州。咱来自台湾各县市所有的电视的中青会，所有的乡亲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好。足欢喜的会当受到咱台南市政府的邀请，来参加到咱300庆祝延平郡王这个353周年的这个祭典，我心内非常的欢喜，尤其呢，今年搁特别啦，除了讲县政府。有来参加以外呢，阮金门县电视中青会今日特别组团来做一个来这个庆祝来斗老烈而且呢，我首先感谢着咱台南市对金门的这个疼痛尤其呢我个人呢这个阮由咱台南市就非常的有因缘这个缘分。除了讲咱上早甲看起来，就是因为咱这个因为。这个延平郡王的这个关系啦对于这个南门、厦门、金门、台南这个延平郡王所走的路里面就有一段就是金门啦所以因为这个因缘由咱台南市这个结做真好的这个姊妹市尤其阵呢金门因为这个地理的关系啦有厦门。有泉州阮这个交流真方便，所以呢，会当讲因为郑成功这个创造咱今日大家呢，那就咱罗市长所讲的讲世界一家亲所以今日会当世界各地所有这个咱电视的中心，甲咱这个信仰，这个郑成功的这个所有的信众大家会当齐聚伫咱的台南市，足欢喜的尤其呢，金门县。伫过去阮互咱台南市这个斗牵成真多咱的不管是讲这个各方面的建设，各方面的这个资源咱罗市长遮甲以前的市长拢对金门这个真照顾特别就这个机会表示着12万分的感谢我个人呢嘛对台南市佫特别有感情啦我伫遮读册啦所以迄阵来台南读册。读册了呢，佫嫁互阮某啦，阮某台南人啦，有咱差不多嫁伫遮20冬呢，后壁想的佫唔对咧，嫁20冬了，后壁就甲骗转来金门所以即摆互我骗转去金门头前段嫁互阮某，下半段阮某嫁互我，所以有来有去啦所以足欢喜每一遍若佫转来到台南的时阵真正迄个感觉就是咱讲的讲，这个真正是第二故乡啦。其实第二故乡跟第一故乡也差不多一样的时间啦所以足欢喜的会当讲这个就这个机会啦来邀请到咱所有的这个好朋友若有时间若像咱罗市长讲的讲，加大2工这是伫台南市。加大3-4工无得麻烦，佫来金门者啦安尼有来有去啦，佫加甲大5-6工就是来厦门甲泉州啦，
干脆一抓甲行好了吼，安尼一抓安尼无绝对无遗憾安尼啦吼，所以啊，足欢喜的吼，啊而且诚恳的邀请咱所有好朋友有机会来金门行行的，吼啊，今日足感谢台南市政府啊安排安尼遮好的一个祭典，互咱有机会做者来遮熟悉，吼，感谢大家，祝福大家。谢谢，咱掌声感谢咱李馆长的致辞。所以，咱们邀请的是远道而来，是我们的日本平户市的台湾亲善访问团。这次是由我们的平户的副市长，我们热情的掌声邀请我们的副市长世田胜家来为我们致辞，掌声欢迎。台湾の皆様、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来自各位台正式中心会的政治跟厦门、福建的各位的嘉宾，大家好，大家早。私はこの台湾親善訪問団の団長であります平戸市の副市長の寺田でございます。我是以日本平户市台湾亲善访问团的团长，世田胜家副市长。本日は延平王帝政公開代353年30周年式典の開催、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我々親善訪問団一同、台湾の皆様には盛大に歓迎していただき、心から感謝申し上げます。今天首先要祝贺延平王郑成功开台353周年的庆典仪式。我这一的亲善团到台湾来，受到各界热烈的欢迎。首先要致上感谢。台湾の英雄帝政公をご縁とした平戸からの訪問団は今回で24回目の訪問となります。这一次因为由于郑成功主的因缘，我们的这个亲善团已经到台湾来了，已经有24次了。台湾の皆様には毎年7月平戸市で開催されます帝政公祭りにたくさんの訪問団を結成していただき、また昨年の7月には帝政公の成果を再現した記念館を開館しました。多くの皆様に出席していただき、開館の花を添えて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每年7月在平户举办的郑成功祭典，台湾来的各位嘉宾每年都特地参观。特别是去年郑成功纪念馆开馆以来，各位嘉宾莅临指导，使我们增上无限的光荣，心里面由衷的感谢。今年も例年通り7月に開催することにしておりますので、皆様方のご参加ご出席を心からお待ちしております。本年我们照往年一样，还是会有纪念仪式。也希望在场的各位嘉宾能够莅临指导，谢谢。帝政公記念館には去年の7月に開館して今年の3月まで台湾からのお客様約400名を含め国内外から多くの観光客に来ていただいております。帝政公の偉大さにあるいは功績に触れていただき、その大きさ、偉大さを皆さん感じていただいていることと思います。郑成功纪念馆从去年7月开馆以来，直到今年的3月，由于台湾带团400多人为首，然后国内外已经吸引了不少的观光客来我们这里参观。这让我们感觉到郑成功的伟大，他的感应真的是无限无穷。この記念館には来年度からその記念館に通じる道に山門を作ろうという計画をしております。皆様方のご支援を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今后我们纪念馆还有这个山门前面的山门那个牌楼还在整建中。因为我们这个平户市经费比较较无够希望大家能够多応援一下到稍微先応援一下这若无这是无法度记到这个较好的迄个纪念馆所以这摆我特别来邀请各位一定要甲阮这个平户市一个多応援一下，多谢多谢。昨年の7月には台南市民と平戸市民の友好交流協定を締結しました。
その協定に基づき今年の 10月に、台南市で開催される2014南英国際民族フェスティバル民族芸術フェスティバル、それから12月に開催される大台南国際トラベルフェア TTF にも、参加し、低成功の生誕地である平戸を積極的に PR したいと考えておりますので、皆様の、お越しを、会場までのお越しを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还有今年10月在台南市举办的2014年南瀛国际民俗艺术季，还有12月在台南国际旅游节，我们都将会参加。在郑成功的诞生地平户的资料，我们也会准备齐全。到那个时候，希望全体与会嘉宾一定要莅临指導。最後になりますが、大台南市長様をはじめ、また、定市送信会の、皆様各地からお集まりいただき誠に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最後陈部长、赖市长以及各位金门、福建、厦门、漳州、爪州来各位嘉宾，祝各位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谢谢，我们再次热情的掌声，感谢来自我们日本平户的副市长，谢谢他的致辞。那今天呢，我们的延平郑成功的开台本日お集まりの皆様の、今後ますますのご健勝をお祈りしますとともに、台湾と平戸市の友好交流が、さらに深まり、この輪がさらに広まることを記念し、私のご挨拶いたします。誠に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最后，我想庆祝这一次开台的典礼能够成功顺利。那我也想希望能够今后台南市跟平户市的交流能够更加深，也跟全世界各界的正式的中军能够交流能够更加深。谢谢。谢谢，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平户的副市长特别的致辞。今仔日咱的中暑祭典的仪式已经圆满成功，非常感谢各界的莅临甲支持，咱相约咱明年同款这个时间、同款这个所在，咱过来台南市咱的延平群龙厝遮继续来祝福咱延平皇帝成功，祝福伊春节大典。感恩，感恩，哇，感恩，感恩。待会呢，我们在